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介绍完这个中山四物汤呢，就有人问你可不可以讲下豆腐啊，所以今天呢就跟大家讲下豆腐的好处，还有哪些人不适宜食用的。其实我很久以前已经有很多相关的视频讲关于豆制品豆腐的了，他们的网址呢会在现时简介那里的，你按进去就更加清晰的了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讲下食豆腐有啲咩好处呢？喺1917年嘅时候，孙中山先生喺佢嘅著作《建国方略》里边咧，有一段好精辟嘅描述关于豆腐嘅。佢话：腐豆腐者，食植物之肉料也。此物有肉料之功，而无肉料之毒。豆腐呢其实是由黄豆磨成浆之后，再加石膏或者盐卤呢将它压实造成的。它本身是性凉，味甘，归脾胃大肠经。它营养很丰富的，有铁、钙、磷、镁，人体所需的多种微量元素，还有糖类添，还有植物油，丰富的优质蛋白。所以呢有物肉之美清，所以孙中山先生都推崇秘制的。而且它的消化率吸收率是达到 95% 以上的，所以普通一个成年人每日如果吃200克的豆腐呢，至少可以得到一日钙的推荐摄取量，以18岁至49岁的成年人来讲，每日需要800毫克，而50岁以上就每日需要1000毫克。如果你每日吃200克豆腐已经得到1/5的份量的了。而且豆腐含有植物蛋白质，营养非常丰富，对我们身体有很多益处的。那现在逐一介绍给大家吧。首先它是营养丰富了，因为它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有 36% 的蛋白质，25% 的碳水化合物，而且它的脂肪含量呢去到 19% 的。除了这些丰富的物质之外呢，豆腐亦有其他丰富的微量元素，而这些呢全部是人体的必需的。第二呢就可以预防三高，你经常吃豆腐呢是有帮助预防血管变硬啊，咁就令我哋可以远离高血压啦、糖尿病呢啲情况啦，所以常食豆腐咧可以预防三高。嗱，中老年人食豆腐咧，佢营养又实惠啦，仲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。而大豆异黄酮咧可以帮助降低坏嘅胆固醇嘅。研究就话咧，每日食大豆可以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啦，包括你嘅体重同埋总胆固醇。而美国食品的药品监管局呢就说，每日最少摄取25克大豆蛋白呢是会影响那个胆固醇水平的，所以建议大家用大豆的蛋白来到代替动物的蛋白，可以帮助降低不好的胆固醇 LDL 同埋降低足状动物硬化和高血压的风险的。第三点呢就可以补充钙质，豆腐有丰富的钙，对骨骼的健康好有益。小孩多吃就能够促进骨骼的发育，中老年人多吃就能够预防骨质疏松和预防骨质衰老。第四就是预防骨折，对于中老年女性来说，更年期之后营养物质流失比较快，很容易骨折的，同时雌激素的分泌亦会异常。那这个阶段如果吃多些豆腐呢，不只可以补钙，还可以补充植物雌激素，能够更加有效地预防骨折了。第五点呢就是预防便秘，因为有丰富的大豆纤维嘛，吃得多就可以促进肠道的消化，可以预防便秘啦。对于肠胃不好或者时时便秘的人呢，这个是一个很好补充纤维的食品来的。但是虽然豆腐有这么多的好处，有些人是不适宜的，好像你尿酸高，因为豆腐有很多的嘌呤，尿酸高的人不适宜吃。而
而脾胃虚弱嘅呢，一般都比较容易腹泻嘅。而豆腐里面嘅大豆纤维本身呢，就有促进呢个消化作用，所以脾胃虚嘅人唔好食咁多啦。同时呢，好多大豆嘅制成品都唔系咁适宜嘅。第三呢，就系胃酸倒流嘅人唔适宜食呢个豆腐，因为好耐以前呢，我曾经介绍一个视频，戒口即治胃酸倒流，其中戒口嘅一样嘢呢，就系豆腐啦。因为豆腐有石膏加咗落去，所以胃酸倒流呢系唔适宜噶啦。现在知道呢个又经济又有营养嘅豆腐，你是否适宜服用呢？咁你就可以安心食用啦。多谢大家收听。